娃儿这2天又咳又流鼻涕，晚上又睡不到，屎又屎不撒去，恼火得很。等下要带去看哈，昨天就给前天带去看哈了的，没得效果的，今天又带去看哈。走嘛，走噻，你走噻。走啦走啦。我儿给看过后还有，这个咳得严重。他也说从了嘛。就是又打算喊大声，我说没好想给他大声。打针好得快一点，那还是打针嘛，他就要习惯，以后就好使。不管是来得快一点，那么那东西来得最快。人家老王打一针药，然后就好了。弄起给儿子闹了半天了，终于睡熟了。紧了睡，别吵到了，你没搞惯了。昨天晚上他又睡不到，昨天晚上给他施了一道药，还没得弄给了，又施了那个冰糖雪，今天又给他施。他施冰糖雪里有点甜蜜蜜的药到东西是，胃够干了，真的是。一看到闹弯弯都害怕了些哈。醒了，一放就是醒了。他一放弃他就醒了，哎呀，他睡不到。昨天晚上就没睡2、3个小时都不到。娃娃睡了嘛，你是应该要睡好了嘛，那陪着睡这会儿。我白天我又睡不熟。睡得床该到娃儿睡着了，那也好睡，你也好睡。他也去吃嘛，我挂了娃的。我晚上因为他这2天没睡好，我就说我抱害怕起。那你就拿调羹试，我看你调羹试不试的。快点。你好了，妈妈就不会要药了啊，好不好？要什么呀？要什么？你要听话一点。妈妈带啊！哎呀，给妈妈带，带得起来吗，宝？带起来。给妈妈带。哎呀，给妈妈带。哟，哎呦哎。给自己带一个，给自己带，你自己带，你自己带一个。哟，给妈妈带。给奶奶带啊。给奶奶带。哎呦，娃娃乖，娃娃乖，乖娃娃爱。哎呀，给奶奶带。乖，哎呀，爱也胖，哎呀，娃娃爱也胖，好，这给妈妈带。爱。给奶奶带。你看，奶奶带。走了啊！喂，再也走了，摇摇带，我摇摇带也乖乖，我摇摇带，摇摇带也勤了，活得很。哎呀，真的，哎呦，哎呀，漂亮漂亮。嘿，你拿个。这个娃儿施个药，汗水都渗出来了。到现在又咳得很啊，不吃就不得行。宝宝们，你们有没有好的办法，就是喂药？没有弄恼火的，我们这个罐，我大那罐，他自己一放到奶瓶就喝了，这个看到药都害怕，我都拿到没法得了。这个呀，这个是你的，要不要？我现在带的他不舒服，晚上我也睡得不好，他也睡不好，我床单没好好的。我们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你说拜拜吗？拜拜。拜拜。